外边这个帐篷给罩上了，现在再把它取掉，太热了，开始做饭。这个先把白菜煮一下，然后再下饺子。有一个房车停在我们的旁边了，他估计是想在这儿露营呢。哇哦，对 ，OK， 好嘞，有水了 ，OK。外面变成了就是大家在这边的一个小的一个据点了。那边刚有辆房车已经拨好了，他估计是要是在这儿露营的，差不多了。现在风小点了，眯一会儿吧。给大家看一下窗外，蓝天、白云、椰树、大海、沙滩、海浪，没问题啊，对吧？瞬间沙滩都湿了，雨越下越大了。